嗨，大家早安，我是 VV。现在呢是台湾时间9点18分，但是因为昨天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哦，我已经跨时区了，所以我现在的时间是8点18分。我现在正在往斯里兰卡的船上，不过还有很长一段路要走，大概还要搭个3天吧。今天呢，我要去吃 Regency 的早餐，吃完 Regency 之后呢，我要去听一个西班牙文的讲座哦，到时候再跟大家说明怎么样去听一个你听不懂的语言的讲座。如果它是比较大型的，你绝对不用担心，因为他们都会有即时的翻译哦。那即时的翻译软体呢，我再跟大家介绍。来啦！好，我回到寝室啦，吃得很饱啦。我喜欢去 Regency 吃早餐哦。我觉得 Regency 的早餐比较中式，会比较有怀念的味道，因为它会有炒的一些东西啊之类的。那在我去上西班牙文的讲座之前呢，我要去听一个领航人企划哦。在这艘船上面呢，他们会请很多相关领域的专家哦，然后上来分享一些他们的经验，或是针对特定的主题举办讲座。我等一下要去听的那个讲座叫做《蒋介石与日本》哦，非常的酷炫，因为我自己在台湾也没有接触过这样子的内容或者是消息哦，历史课也不会上这些东西，所以我们去听听看他到底会讲什么。那这边先跟大家提一个东西哦，就是因为它这艘船上面主要的语言是日文，然后才是英文，然后才是中文哦，所以如果你去参加这些讲座，你都不用担心，因为你会看到这里。有没有看到那个时间下面有 C 跟 E 哦？有时候还会多一个 K。那它的意思呢，就是说，这个讲座有支援非常多国语言哦。C 就是中文 ，E 就是英文 ，K 就是韩文 ，J 就是日文嘛，不用担心语言的问题。如果它是打一个星号，那就是更好，不分语言，全部都可以参加。那怎么样参加呢？你首先上船前，或者说你在有网络的地方，你要先去 download 一个 APP， 叫做 Avalon。你下载以后呢，你只要开启你的 WiFi， 连到你去听讲座的那一个厅哦，它都会有一个 WiFi 可以让你连接。那连到之后呢，你把 Avalon 打开来之后，它就会有对应的频率，然后会有不同语种的选择。你只要戴起你的耳机，你就可以听到现场即时的翻译了。我觉得这个服务还不错，因为你就不会有听不懂的问题了。当然可能会慢一点，可能日本人都已经在笑了，然后你可能慢了2秒才开始笑。不过至少你是可以非常参与到讲座其中的这样的反应。好，我听完讲座回来啦。他刚刚讲的是蒋介石与日本嘛。首先，我绝对不是想要引发战争哦。我对于政治的状况跟历史背景，说实话并不是非常了解。我只是转达我听到的感觉，或者是我听到什么东西哦。蒋中正。2战日本战败的时候呢，他在中国对日本人以德报怨的方式哦，所以他让很多的日本人用非常平和的方式回到日本，这在老一辈的日本人心中造成非常大的温暖哦，所以其实他们对于蒋中正是很有一种感谢的心吧，所以在日本的各地呢，开始会出现一些蒋中正的一些神社啦，或者是一些纪念馆哦，到现在都日与俱增哦，它还是在增加当中。最后呢，它还有开放大家提问哦。但大家提问的时候，因为毕竟这个议题哦，台下有大陆人、日本人跟台湾人，其实谈论这个方向，我想是非常的敏感，而且蛮有一个压力在的，所以他也不能讲的太有角度，他只能讲一个大略的一个方式哦。那我现在要准备去 Regency 吃午餐啦，因为我今天比较忙哦，吃完午餐还要去上西班牙文。好，我到 Regency 啦，今天吃的非常的中式诶，有没有？有酱油炒饭，然后炒豆苗，还有红烧鱼片，烤蔬菜啦，沙拉跟汤啦。吃饱饭啦，我觉得刚刚那一餐吃起来非常像台湾的便当，有怀念的味道，都是中式的菜。然后呢，我现在要来 Starlight 听西班牙文的讲座。来，我来念几个给大家听，有一点灾情惨重哦。¿Cómo estás? Estoy mareado 上完西班牙文了，赶快来看斯里兰卡的讲座。它的主题是斯里兰卡为何没有永续这个词哦，听一下，听一下。我
回到寝室啦。其实呢，不是说斯里兰卡没有永续这个词啦，而是说斯里兰卡因为大部分的人都过着比较传统、比较原始的生活，都市的人口只占20%，所以他们的生活模式一直以来都是跟大自然互助共生的，所以相对于其他国家来说是比较永续，他们一直就是永续，不用特别去强调永续，它是这个意思啊。那其实他没有必须紧急输送病人至最近的医疗机构，因此将调整航路，预计于16点30分左右到达目的地。紧急输送结束后，将会回到原本的航线，抵达可伦坡港口的时刻之后，将会再行告知各位乘客。好了，我现在是在8楼的船尾哦。我们现在离旁边这个岛还蛮近的哦，不知道会不会是停这个岛哦。听到的时候其实会有一种心头揪一下的感觉，因为虽然我不认识他，但是大家都有缘在这个船上哦。希望所有人都平安无事，真的。大家，我们到岸边可能来不及，所以他现在派小船过来接我们需要紧急救护的病患哦。这个就是救护的接驳小船，准备要来船上接病患了。刚刚看到说时哦，因为我们现在在印尼的一个行政区的附近哦，我们大概 delay 了2个多小时，接下来可能要开快一点，不然我们就会晚到可伦坡了。然后给大家看一下，我们现在在印尼附近哦，非常近岸边。好啦，那还是要运动啦，不然在船上的生活。你要健康可以很健康，你要糜烂也可以极度糜烂哦，而且是会吃到非常非常饱的糜烂哦。对不起，风实在太大了。好吧，运动。晚上呢，再来跟大家整理一下我今天上西班牙文的西文小教室。刚刚我在运动的时候，船长有广播，他说我们到可伦坡的时间会 delay1个小时哦。但是呢，那个乘客呢已经受到完整的医疗的照护了，所以一切算是没事了。但他会不会回到船上来，这个我就不得而知了。然后我现在要吃一点东西，等一下回去洗澡啦。好嘞，大家，我洗完澡了，我准备要来开微的西班牙文小教室，完全不管我。方向是对的，但到底实际上是不是对的，大家还是要你知道实事求是的精神，还是要查证一下。好，我今天学的我可以念给大家听，看听不听得懂。好 ，Hola, buenas tardes 弹舌真的很难呢，有没有人会弹舌？留言教我好不好 ？Como te llamas 就是 What's your name？ Buenas tardes 是午安 ，Buenos dias 是早安 ，Buenas noches 是晚安。Mucho gusto 就是很高兴认识你，或是请多指教的意思哦。就像我之前有跟你们讲过嘛，有一个女生，我跟她巴拉巴拉巴拉讲了一堆，然后她就直接回我 Mucho gusto， 她中间全部跳过。哦，她大概省略了4、5句吧，完全不讲。Como estás 就是你好吗？那她的答案其实非常多。她第一个答案比较标准的是叫 Muy bien。其实啊，他在上课的时候，他常常讲 muy bien， 然后因为是西班牙文的老师嘛，我根本就听不懂 muy bien 是什么意思。我以为他是中文加英文，你知道吗？就是 more 是再一次或是更多嘛，一遍就是 one time 是你知道一次。我以为他说 muy bien， 他的意思是再一次的意思，你知道吗？就不是 muy bien 是西班牙文里面 very good 超好的意思。后来我觉得我理解到这个时候，我觉得我自己超丢脸的。如果你没有那么好，你只是一般般的话，你就说 bien 就是 good。然后他是念 regular， 就是还好。但是念我觉得还好的意思。今天的这个微 V 西文小教室就到这边啦。至于正不正确呢，请大家自己上网查证，不会差太多啦。我很努力了，好不好？希望大家可以西班牙文应用在生活里面，好不好？看到早上妈妈做早餐，Hola，好不好？然后从此再也不跟妈妈讲话。
好了，今天的影片应该就到这边咯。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，帮我按个喜欢。如果你想要看更多和平号相关的消息，就请订阅我的频道喽。拜拜。